今晚又及格上第一关，250公里了。上一关测试150公里丢了一只，因为还是丢了一只参赛的，气死了。那7只没参赛的都回来了，就丢了一只参赛的。现在剩下5只参赛哥上第一关。哎，先抓鸽子吧。好，抓好了，明天见，明天等鸽子啊。天亮啦，现在是8点多了，6点半那边开笼，我剩下5只鸽子了。反正现在还找鸽子没那么快，250公里应该要好几个小时吧，3、4个小时要不要？这个我不太懂，看天气吧。今天天气是不错的，晴天。今天可能高温啊，比较热。反正还早，给它这中间这个给它放鸽子，给它放出来玩耍一下。哇，开笼，我这也开笼了。这些种鸽太久没出来飞了。乱飞，有些你看，50多个，太多了，养不了那么多。现在玩比赛的话，没时间照顾它们了。这些鸽子放出来兴奋啊，你看。好像到鸽子了，到了，这个不是啊，这个是我里面种鸽跑出来的，又来一个，哎，我的，哇，黑皮的09到了，赶紧进去。哦，250公里飞得这么艰难呢？150公里天气不好难飞就算了啊，这250公里，今天天气晴天啊，就是今天可能是高温吧，30多度现在。鸽子呢，参赛的5只，上面那5只已经回来了。哎呦，这个普通环的还差2个啊。你看，也是回了5只，上一站最先回来的那2只没回来，现在就回了10只上12个，回了10个。好了，现在让他们休息，拜拜。明天第2关350公里了，现在给鸽子喂一下之后。就等今天晚上及格了。我也是第一次自己养比赛的，所以还有那些种鸽方面呢，也是随便配的，啥都不懂的。因为刚好在搭这个鸽棚，就是随便配，那时候也没有说是怎样选种鸽，我也没有什么好的种鸽，都是一群菜鸽，还剩5只，我觉得都挺不错了，希望他们能挺进决赛吧，明天能顺利的回来，名次就不重要了，刚完能回来就不错了。现在还有总共11只。有5只参赛的，6只普通环的。250的时候丢了1只啊。好了，现在喂过之后呢，就直接等明天等鸽子了。又开始等鸽子啦。今天是阴天啊，没有太阳。6点30分开笼的，现在是10点20分左右，估计没有那么快吧，又要等了。
县城那边10点54分到了第一个鸽子，现在是11点10分左右了，不知道会不会光头哦今天呢？那个决赛的门票都拿不到啊，到鸽了不知道，赶紧进去。到了3个，到了3个啊，两个带电子环的，有一个普通环的。你看那个站在踏板上，已经感应到了啊，一个普环的，两个电子环的。啊，别吃那么多，奖励一下就好了，收起来一点，人太多了，太紧张了。我刚才去拿粮食，他就下来了，没看到啊。刚才和朋友通视频啊，这个回来也没看到啊。这个普环的不知道还会不会淤血哦，那个地方撞到了，因为上一站250公里的时候他迟归了，撞伤了，那脖子的毛也撞没了。刷来看一下啊，他这一边撞淤青了，昨天晚上我给他喷了药上脓，然后你看今天还没散呢，你看这一边都撞伤了，这一边就正常，你看他刚回来的时候，他这脖子这里也是毛撞掉了，这里的毛也撞掉了。350还能回来不错了，和他同窝的那一只，这2个是同窝的，然后这2个也是同窝的，就回了这4个，还有7个在外面呢。目前参赛的5只只回来3只啊，还有3只是普通环的，就一共回了6只，还有5只在外面没回来。现在是4点多了，7点钟前没回来就失格了，那2只啊。好了，先把鸽子喂一下，就不等它们了。6只鸽子也吃不了多少，随便弄一点，喂一下就好了。比赛真的没有那么容易哦，现在剩下5只没有回来的，都不知道7点钟前能不能回来，不能回来就失格了。还有2只参赛的，只回了3只。哇，别撞别撞，我给你吃，吃完再给它水喝就可以了。明天再观察它们的粪便是否正常。好了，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还有几只就不等了，拜拜。今天是350比赛的第2天了，太阳都出来8点了，现在好像没回来有鸽子哦，没有迟归啊，没有迟归的鸽子啊，你看空空的，空空如也了。看一下这些鸽子，把这个打开，看这些鸽子的粪便怎么样？哎呀，可以了，成型，没问题。都可以，没问题。哇，你看，他刚回来的时候拉那个绿便，现在都成型了。没问题，可以放它们出来了，给它收掉。现在准备弄点水给它们洗一下澡。现在出太阳了，可以洗澡。不洗澡啊？还要试一下水温吗？
个下去了，其他都会跟着去了。洗个澡舒服啊，晒晒太阳，哼。那一只每次都是这样的，不怎么愿意洗澡的。这一只怎么也在那里看呢？哦，外面有鸽子，我那整个给它放出去了。今天这个鸽子我就不放了，让它整个出去放一下，明天再给这些鸽子放。来洗澡，过来，这里有水啊！啊，直接洗澡，快点，跳进去啊，不用试水温的。洗吧，嘿嘿，这个母鸽子。来给它们喂一下。决赛应该在11号左右吧，应该是。很快啦，几天时间又决赛了。剩下这6只，看它们飞得怎么样了。不容易呀，给它们补血。好了，拜拜了。不知不觉到决赛了，这3只鸽子，看它们明天飞得怎么样啊？这里还有3只普通环的，也抓过去吧。进去，我没想到这个白条的还能撑到最后啊！好了，抓好了6只鸽子。出发了，今天天气真好啊，应该是一路都是晴天吧。我那种鸽放出去飞了，等一下全部给它关起来。现在鸽钟给它插上去，500公里啊，不知道鸽子能不能回来耶。哎，他妈的，怎么有2只鸽子啊？那只黑皮的是我放进来的，这只瓦灰的是哪里的？我靠了，这不是我自己的吗？上次那一次训60掉的，这太狗了，这今天才回来，我服了。来看一下这个。那时候训60的时候，它肠道有点问题，我觉得它刚开始恢复去拉60，应该跟都跟得回来的，然后它就掉了。今天跑回来，那决赛当天跑回来，这什么意思嘛？还给我喂得挺不错的，你看，也不会瘦，树囊也有食物。你看这个电话号码环还在这里呢，真的是服了，我去！还给我放回来干嘛呢？要么你就吃掉，要么你就什么处理都好，还给我放回来，真的是够了。不管它了，哎呀，我鸽钟插上去吧。这些鸽子给它叫进去，免得在外面捣乱啊。应该都进来了吧，把门关上去就好了。哎呀，外面没有鸽子了，所以安心等鸽子回来了，看一下能不能回来500啊，回不来就结束了。500公里，
飞了个光头啊！现在都4点了，没见鸽子，一根毛都没看到。还是那些前辈厉害呀，鸽子都回来了。哎呀，是不是前辈们鸽子打了兴奋剂啊？那么厉害？哎，不对哟，我还有一只哎。感谢那个朋友给我放回来哎，是吧？还有一只，不算光头。感谢那个朋友给我放回来啊！祝你长命百岁哦。好了，等一下喂完鸽子就下去了。好了，拜拜。这个春赛的小鸽子已经出来了，给它喂一下啊，已经抓过来这边了。已经抓过来有几天了。你看，听到声音都会过来了。现在是下窝了8只啊，8只小鸽子，有2只不是啊，这个白色的和那一只不是，这8只，还有些比较慢的还没抓过来。从它们还是蛋的时候，那个笼子的托盘那个粪便我都没清过，到现在估计都很厚，好厚了。等一下去清理一下。太懒了，好多都已经下了那个夹窝蛋了。这一窝它抓走了也下蛋了，还有这一窝，你看小鸽子抓走它也下蛋了。这个不是，还有这一对，也是下蛋的。这些还是小鸽子，这里一只还没有给它下窝，那个母鸽子也快下蛋了。那里又一窝蛋，这里也是下的夹窝蛋了。这一对小鸽子也还没有下窝。这里还有一对，你看这个粪便，从它出壳到现在我都没有弄过的，一大片，全都是。哎呀，给它弄一下。养鸽人呢，要清理粪便啊。这个拿去种菜，干的比较容易清。看这满满的一托盘，直接倒都可以了，全都是干的，很多鱼粉呢。还有1、2、3个笼子没有清，这已经满了，给它弄下去吧。倒在那下面种菜。准备喂鸽子了，这些让它们飞一下。这边的先喂一下。喂鸽子的估计算我是最懒的吧。那个小鸽子都下窝都会飞了，那个托盘才清理一次。这些外面的随便吃。有小鸽子的给它食盒里面放一点就好了。这个小鸽子刚出来的，现在轮到这外面的了，还在飞吗？吹不出来，那口哨吹不出来，口干。还不下来，刹不住车，太快了啊！哦，全部下来了。这些鸽子太久没出来飞了，最近才放出来，
一下来就吃。好了，鸽子喂过了，它们自己会进去的。你看，有些都进去吃，有些在外面。拜拜了。我就是第一次玩比赛啊，太多鸽友问我鸽子回来没有，回来没有，我也没有去发啊。有回来是有回来，就这一只黑皮的，它吃龟。还有那个09啊，不争气啊，它飞到别的地方去给别人送回来的。还有一只，这一只呢是决赛当天给别人家放回来的，所以我只回来3个，送回来的也算是回来了。这一只09的。那一只才是真正的雌龟啊，其他的呢不知道哪里去了啊。我抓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09的哪里去了？我一直以为它是最有希望的，因为种鸽配对方面我是真的一点都不懂的，什么眼杀之类啊，什么怎么配的啊，我都是随便配的。这一只09的失格了。这只09的，是别人给我送回来的嘞，跑到别人那里去了，真的是。这个黑皮还是带玉爪的，有带玉爪的，没有白条。是一只沙眼的雄鸽来的，这一只是雄鸽啊。很可惜哦，前面飞得挺好的，就后面突然就500公里就回不来了，可能是我操作上出了问题吧，可能是我那几天也没有去训，就训了一趟60，然后那几天都没去训了，可能是喂得太胖了也有可能。状态太高了，乱冲啊，冲到别的地方去了，没办法，第一次玩什么都不懂啊。好，看看另外2只，来看一下另一只黑皮啊，这只黑皮之前还受伤了，受伤它都能回来，这只是雌龟的，第2天回来的，你看它的龙骨还是有一点弯的，因为我没有套来打比赛，就是放在里面跟它一起加飞的，然后也去顺便试一下这只鸽子，随便配的。你看它也是自己那个公鸽子跟母鸽子是自动配对的，也没有说去刻意配的啊。这一只是3个多月吧，3个多月的。看一下它的眼杀。这是一只黄眼的也是雄鸽啊！别动，也是一只雄鸽来的。2只黑皮啊，还是这一只比较能飞啊。看一下另一只也是别人放回来的，那只没啥用了，上赛都没有。来看一下这一只，这只瓦灰的，当时有一点小问题，就完全没恢复，然后他就给放60就丢了，回不来了，然后给别人抓到了，直到我500公里决赛那天早上他才回来的。我不知道是他给他逃出来了，还是他放回来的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突然就跑回来了。你看，连那个电话号码都还在这里。这个402。也是沙眼的这一只，沙眼的这个怎么说呢？我就是
用这些普通的鸽子去出来打比赛，我也没有去引进什么好鸽子啊。你花个几千上万引进种鸽也是去试的，也不知道能不能飞，是不是？反正我鸽子那么多，花个100来块钱买一套环就套上去试一下了，能飞就飞，反正学习经验吧，就是这样子。第一次玩，我觉得飞成这样已经很不错了。对于我新手来说，我是说新手比赛哦，不是说养鸽子啊。我已经养了几年了，但是打比赛还是第一次。因为比赛的话，它那些鸽粮食方面什么都不一样的，这些我就不懂了。就出了10只去比赛，然后现在那些种鸽都给我淘汰了，现在只有09那一对，那个父母还是原配对啊，又出了一对套了环的，再试一次啊。因为那个春赛的话路线也是不同的，好像是放福建那边的，春赛就是放福建那边，秋赛是放江西那边的，线路不同，我再试一次，看它还能不能飞，不能飞的话就没用了，不争气啊。那个09，我以为它能回来的，就算飞不到前面能回来就不错了，没想到飞偏了。你要庆幸了遇到好心人啊，不然你就已经没了。好了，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这不知哪只鸽子脚出血了，你看，我靠，你看，我那普通环的去比赛的鸽子今天才回来，那个脚上全是泥巴，看到没有？瘦成这样子了，不知道去哪里来啊！今天才跑回来，真的是服了，赶紧给它抓起来，给它好好的调理一下哦，这鸽子。这一只鸽子是放350公里没回来的，都20多天了，今天才跑回来，好瘦啊！看一下，你看，它在外面打野，脚上有泥巴，你看，还活下来了，没进别人鸽棚还好，知道回来啊。给它关在这个笼子里面。现在刚回来是拉那种白色带绿色的边，给它拌点中药粉吃一下。这家伙饿坏了吧？这外面的鸽子洗了一下鸽舍，到处都是水。应该是没什么大问题的，就是饿到了这鸽子啊。明天看一下粪便。这个工棚又给我退回来一只鸽子啊，这个上我朋友的名字啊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退回来的，看着没受伤啊，抓来看一下啊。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退回来了啊，没有受伤啊，看到它会飞呀，是只黄眼的，这个绑条还剩最后一根，状态都挺好的呀，看这个。这边也不会受伤。这个环是怎么回事？你看扁了，烂掉了，这个环已经烂了。搞不懂，
这只没交费的，没交费退回来的，可能是交完了费之后才回来的吧，迟归也不一定，反正没有说清楚，我也不知道。突然就叫我去拿鸽子，放了它。我还又出了一对呢，这只母鸽子出的，打地方赛，然后现在它夹窝蛋又出小鸽子了，你看这里面，这个是又出了一窝，这个公鸽子，好多鸽子下窝之后，它们又下蛋出小鸽子，这个是这里只出了一只，你看。还有一个蛋没用了，哦，好凶啊！这个母鸽子还有好多脏在翅膀上面呢。这里一对小鸽子套了环的，这些都是在孵蛋的了。孵蛋，这里也是套完一对之后又下了一窝小鸽子，这个就。到时候有人要就给他换鸽粮了，已经套过了。这里一对还没下窝的，这一对也是套过的了。这一对蛋出了也是没有继续打比赛的了。这里一对黑皮，这里也有。我那个09就是这一对出的。再玩一次春赛啊！那个09已经送给别人去了。这一只台鸽哦，又下蛋了，小鸽子已经抓过那边去了，又下了一个蛋，第二窝了。这外面这只石板也是和那一只退回来的同父母的，也是同一环的。哇，台鸽！我这些小鸽子放到这里，让它热一下这个台面，然后这几天准备给它开家了。好了，拜拜。回来的第3天，看一下它的肠道已经正常了，来，恢复正常了。没问题，鼻头还是脏脏的啊，它在外面打野。这只鸽子啊，我看它的羽毛有好多地方不一样，你看这个位置它是有缺口的，估计是伤到了，还是怎么伤到的就不知道了。要检查一下这个鸽子是不是给鹰抓了，还有这个背部，看这个位置是不是凸起来的，这个位置，拨开看一下，你看，啊，有伤口了，难怪看到这个羽毛怎么鼓起来了一样，你看。哦，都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这个它是受伤了，这里应该是有一个洞进去的，这个位置，其他地方摸起来就没有了。哎，别动，认真检查一下，这鸽子应该是受伤了才回不来的。其他地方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了，就这个背部这个位置，它树囊呢这个位置应该是好的吧，看不出来了，这个毛已经长起来了，这个位置不是回不来，是受伤了，然后好的差不多才跑回来的吧，给它关起来。难怪我看到那个毛怎么鼓起来了，
外面鸽子吓到了。这一只瓦灰的翅膀小时候给其他鸽子打断了，现在它不能飞的，看起来是正常，但是它有一边翅膀已经长坏了，不能飞的，只能变走地鸡了。一群的走地鸡啊！这一只鸽子前几天脚撞坏了，那个毛也没有了，那个脚都肿了，可能撞到电线了。因为我这边，你看那个路边的线，你看高压线，但是它的骨头不会断啊。给你看一下，就是这个带环的这只脚。看到没有？你看，这毛都没了，但是不会断，淤青了。这环都是粪便，你看那环都撞坏了，环也撞坏了。刚好掉桶里面。好了，鸽子喂好了，拜拜。